欢迎收看纽约华人往事。大家好，报道一则新闻：一名华裔女子名为陈凯西 （Kathy Chen） 向亚裔媒体 Asian表示，她于3月20日乘坐 F 线地铁时，被一名陌生男子朝她撒尿，随后男子在皇后区森林小丘下车。陈凯西已报警，她鼓励遭遇类似事件的受害者勇敢报案。受害女子称，当时她在一列开往皇后区的 F 线地铁，一名白人男子从后面的车厢走进来，在她旁边停了下来。一开始，男子站得离她很近，她感到十分不适，于是急忙跑到另一边，企图躲开男子。这时，她发现该男子掏出生殖器对着她，然后就撒尿，她的包和外套都满是尿液。受害女子表示，我不敢相信刚刚发生的事情，我盯着他看，只朝他吼了一句：“你是认真的吗？”他什么也没说。我环顾四周，没有一个旁观者说什么或做什么。当地铁驶入森林小丘第75大道时，他下了车。受害人接着说，我在他下车的时候，迅速用手机拍下他。受害女子表示，案发后她感到十分害怕，她曾考虑立即下车向警方报案，但一想到她孤身一人，担心遭该男子尾随，于是他一直坐到地铁最后一站才下车。一名在案发现场的旁观者拍了一段视频，并在事后发给他，但从该视频中难以看出嫌犯在做什么，只能看到他把胯部对着他。受害女子陈凯西称，嫌犯在地铁朝她撒尿，地面上满是尿渍。她已向警方提交骚扰报告，但嫌犯仍下落不明。根据受害华裔女子描述，嫌犯是一名60多岁的白人男子，身高约6尺，眉毛呈灰色。案发时，男子身穿全黑的衣服，戴着黑色的滑雪面罩，他的夹克左胸前有一面美国国旗。警方呼吁知情者提供线索，知情者可拨打指罪热线800-577-8477。这又是一起针对亚裔老人和女人下手的案件。有网友问道，纽约的华人女性谁还敢乘搭地铁？不知道大家对于乘搭地铁有没有感到不安呢？请下面留言讨论。报道就到这里，想关注纽约每天的新闻，请订阅点赞我们的频道，谢谢你们。